青年大学习之 AI 工具分享。如何利用 AI 工具增加自己的竞争力？这几个工具用起来。第一个 ChatGPT， 公认的最强 AI， 它不仅可以作为灵感助手，帮我们扩展思维，提供新颖的观点，而且它还可以作为写作辅助，来帮我们整理文案的整体结构和逻辑。这篇文案就是它来帮我整理的哦。Chat Excel 由北大团队出品的 AI 自动处理表格工具，可以通过聊天对话的形式做 Excel 表格，并且我们还能直接用大白话查询修改表格信息，真的是一个很实用的职场 AI 神器。DID， 这是一个人工智能生成的视频创建平台，最厉害的地方是它可以轻松的、快速的把一篇文本变成高质量的口播视频，上百套专业级模板能覆盖不同场景视频需求，有一些广告现在已经在用它做了。Notion AI， 这真的是一个写作神器，不仅比你构思的更快，文笔和其他相比起来也更仿真。给到关键词或者话题，选择想要的写作模式，它就能生成出一篇完整的文稿。新用户有20次的免费机会，可以去试一试。Midjourney 这是一款绘画 AI， 它可以根据你输入的文案来生成图片，不管是插图、海报，又或者是设计模型，只要是你脑海中想出来的关键词描述的主要内容和风格，那它就可以化抽象为具体，生成你想要的图片。最后给大家提个醒 ，AI 工具只是我们日常生活的辅助，我们不要对它完全依赖，保持独立思考很重要。青年大学习之 AI 怎么用？你学会了吗？